为增加市府的防疫检疫的量能，主席基金会日前捐赠2间检疫的组合屋，目前正伫咧兴建赶工当中。其中一间设伫咧新华的体育公园，一间位伫咧双溪娱乐中心。就算这2天落雨天，主席基金会职工还是无着落雨天，甲工作人员做伙赶工。其中新华体育公园外观已经完成，双溪娱乐中心搁伫咧赶工当中，预计这2天就应该完成。这次针对新冠肺炎的疫情，慈济基金会捐赠台南市政府2座组合屋的筛检站。第一座是在新化体育公园的筛检站，另外1座就是在松柏娱乐中心的筛检站。目前所有的工班都冒着大雨，把新化筛检站的硬体已经把它完成。那现在今天松柏娱乐中心的这一个硬体，今天也可以顺利完成。那下阶段就是我们内部针对市政府卫生局他们的筛检的要求，包括格局、筛检的格局、筛检的仪器，还有包括水电、空调的部分，我们也会加紧，希望能够在6天内把它完成，也希望帮助这些筛检的人员，他们不用在很酷热的环境，有一个舒适、有空调的筛检环境，把这个任务把它完成。除了捐赠简易的组合屋，另外主席基金会日前嘛伫咧市府的防疫记者会中，捐赠1批的防疫物资，包括2000个防护面罩，甲3万个 PVC 的手套，予第一线的警察甲消防人员。台南新闻联跟刘品言采访报道。